家好，我是三年四班的李永杰。今天我要做的科学游戏是一压迷宫。然后呢，我这次用到的材料有纸板、针筒，然后热熔枪，然后呢止血带，还有竹块。然后呢，我这次的创作中心就是因为老师给我阅读课外读物时，然后呢看到那个科学实验狼。然后呢，我的专注力都到上面了。然后呢，但是看了以后才发现，就科学那么有趣。然后呢，这一次这个液压迷宫用到的原理，就是第一个，水被压缩时，因为液体不变，所以呢，水会被压缩到另一个针筒。然后第二个，因为呢，力量由一端传到另一端。所以呢，它的受力和施力是差不多的。然后呢，操作说明就是用手去推动针筒制的操控板，然后呢，让板子这个迷宫有高低起伏。然后呢，板子移动时，让球从起点滚到终点就完成游戏了。然后参考资料，第一个是。如何用纸板和注射器制作球形液压？然后第二个是中医综合科学科，然后单元六，然后第三个是水可以被压缩吗？然后这是我的作品设计，第一个就是利用小画家来做迷宫设计图的草稿，然后第二个是用纸板做迷宫，第三个是用纸板做压缩握把，然后第四个是。就复习演讲稿。跑到这边来了，就是还没再跑到终点，还是在慢慢。所以你这个游戏是你自己设计的？对，然后呢，我有看那个 YouTube 的影片来制作这个。你花了多少时间啊？差不多快一个月，快一个月来做这个。我们看到这个游戏很特殊哦，平常我们可能就拿起来这样摇一摇就好了。你看他用的。而且它要很清楚哪一根，这个是控制哪一个的，你都要分得很清楚，对不对？这个是控制这一个，对不对？它哪边要高，哪边要低，它就会用抽的跟压的两种方式去让它抬高或，然后来滚动它里面的那个钢珠，对不对？好，很好玩的游戏。不过你这样走一圈，应该也要花很多时间。对不对？好，谢谢你，很有趣。